我呢？啊 洛哥，我本以为带柳少来阴阳迷窟解毒即可，谁知我的剑水遁身在这里竟完全不起作用。这里在万年前就被药灵上神下了禁制，别说你的剑水遁身，就连洛哥的一步一莲都无法施展。你们不该来这里。我给你望灵。 是想治你安好与否。如果你不想让我知道的话，现在就给我。给都给了，怎么还能要回去呢？我还以为你不想要呢。我想要，当然想要。哎，不能再抢了。给你疗伤。 进入，定会引发魔化弟子怨气波动，只怕会令四季被动荡。所以，咱们要尽快施法取权，还要有人守卫，不然果然来了。你留下，我去引开他们。何娜，你去取灵泉。 仙灵旗，你保护柳梢。逍灵泉，跟我来。罗哥，柳梢，柳梢，罗哥灵力超群，他应该不会有事的。 我来救你，我来带你回去，我不会把你丢在这儿的。要走一起走。快走，呃、我留在这里找灵泉，等你过来救我。师妹，不，不，我姓谢，是你的师兄。吴不归，这名字真好听。我曾经说好。 我会把你救出去。上面交到了。是为在等一个人。我是为在等谢灵奇。 吃了这么多苦，世维，我们回家，我带你回家好不好？世维，世维，你看看我，我是谢灵棋呀，答应过守护你一辈子的谢灵棋。 你还记不记得，你说你会等我来救你？ 林泉已去到，快撤！好我，我知道有个安全的地方，你们跟我来。 是不是很丑、啊？不会啊，很好看。来，我带你去见洛哥。他是这一任的上仙。来。上仙应该可以应付那些魔化弟子啊，为何会被重伤？应该是迷窟里的阴阳之力导致。不用担心，刚刚我观察了一下地形。 在四周布下的阵法，消耗了些许仙元。刘少，刘少，他的仙元被月溪天香侵蚀的厉害的，必须赶紧服用灵泉，不然他会像那些弟子一样，完全失去心智。我们灵力彼此克制，manga? 这样下去，永远出不去。不行的，库中弟子闻到灵泉会发狂赶来，根本来不及炼化。我们必须出去。 暂时护住他的仙缘，谢灵奇，快带路。嗯，我们进来太久了，还要尽快找到那道裂缝。再晚，只怕是出不去了。我被阴阳之力影响，根本无法使出水源洛哥，要靠你了。若上仙出手，能勉强打开结界，撑个一时半刻。 来了，我先去拦着他们。师妹，罗哥，怎么办？环儿，你先走，快，好。罗哥，快出来！ 做什么，鹿哥？你这什么意思？啊？何娜，柳梢交给你了。鹿哥，我得留下清理力气。鹿哥！上仙，你本届仙元受损。 其实不必为了我们留下来。同是仙居弟子，我不会放弃你们。且迷窟戾气随时会影响自己辈，我只能用我的仙缘布阵，才能一次清除。净化同门怨念，也是师威的心愿。师威愿意尽微薄之力。我已经找到我师妹了，心愿已了。谢灵其如今不求上仙庇护。 上仙若有差遣，我万死不辞。师兄说的什么话？谢师兄为人刚正，嫉恶如仇，上仙自然会护着你的。说来惭愧，我我之前……既然你们想帮忙，不如我们分头行动，用我的仙元把阵法布好。谢灵级，你千年来守护三界，是仙居之幸。未来仙居还有很多事。 谢灵奇定当完成所托。我让你们布置的天魁阵，可以消除阵法覆盖范围内的所有离气。阵眼布置完成后，天魁阵会在一个时辰后自行启动。终于布置完了，师妹，你看看这些人身上有没有解药。 找到的第四瓶，还是师妹厉害。我们去跟鹿哥汇合，走。好。走啊！你怎么了？走啊！你别吓我、啊。 我刚才，小师姐，你的意志比其他人坚定，加上修习过冰清心法，所以才能在千年里保持一线清醒。但是。 但是我在这里待了一千年，月息天香的毒早已深入骨髓，没法根除，随时可能丧失心智，甚至伤害身边的人，对吗？你们可以多收集些日龙灵泉，以你的体质，只需要少量就可以恢复的。我不怕。 我能再见到你们，已经很开心了。就算是在变回去，别瞎说，有洛哥上仙在，我们一定会没事的，没事的。这次我不会再把你一个人丢在这儿。柳梢，你怎么来了？我知道你仙缘受损，我带了一个高手来帮你。 高手，洛哥，你应该在崇华宫休养，怎么又回来了？还说来了个什么高手？洛哥，没想到吧？有一天居然还需要我来救你。尚玉容，光靠你的东华粉海，恐怕不够。这不还有位仙子在这儿吗？柳生，你先退后。 不是练了几百年都没练会吗？商玉容早在五百年前就已经学会了。小心！他们追过来了。困在这里千年，能逃出去也是他们的执念。只要结界有漏洞，他们就会不惜一切代价逃走。哎，上仙，你有伤在身。 让我们来！有伤，攻击那条裂缝。 打不开。死伤，你还有没有别的招啊？要是有的话，快点使出来，帮帮忙！ 主上，七主百会，以阳助阴，菩提合掌，手结妙法，太虚空藏，亦坠气海，心随手动，天月吉出。 前进来缝！姐姐 do <laughs> it